大家好，我是田园，今天要给大家分享我的私房冰糖肘子。我自己对这道菜非常非常的满意，它的味道一定不比餐馆的差。现在呢，我先把这个角包处理一下，就是这个叫圆蹄哈。那在处理之前，乔夫你帮我这个把刀锋先磨利一下，一会儿好切哈。这个圆蹄我今天买了大概650克左右，就最好是这种小的 size 比较好用。然后如果你买的是比较大个的圆蹄哈，调味料啊这些汤汁啊你就相应增加就好了。现在我把在这个最厚的地方先给它切开。哇，你刀磨得真好，一下就下去了。不要把皮给割掉。对。哦，这骨头还可以拿去熬汤。对，一会儿也放进去煮。好，现在这样子了，就把这个角包给切开，然后这个地方可能会太厚，就挖一刀吧。这样给它，待会儿好卷，展平一点。现在来做腌料，其中的红曲粉我是用红曲米磨成粉，还有我放了一点老抽，这两样东西都是为了猪肘的表面颜色会很好看，也可以不用。现在把这些腌料先烧开，然后转小火煮20分钟，让它的味道全部释放出来。煮好了，煮过20分钟了，然后我现在在碗里面加这个料酒，加大概一汤匙半到2汤匙。你料酒为什么不刚才一块煮一下？你这个问题很好，这个料酒如果放在刚才煮的话，它挥发掉，就是不用煮它，煮好了以后放进去，放凉它，给它凉透了，或者我们拿一点水给底下那个酱凉得快一些。现在把这个刚才这个圆蹄切好的放进来，把我们刚才放凉的这个腌料放进去，腌4到5个小时。现在这个腌了，我今天腌了4个小时了。刚才是放在冰箱里面的，房间温度比较高的话，最好要放冰箱里面，免得这个不新鲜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扎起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给扎起来，这样做出来才有形。到时候一个站起来能成型就好了。现在拿一个比较深的不锈钢碗，刚才泡它的这个汤汁再倒回去，我希望它能 cover 它，就差不多 cover 就行了。要把刚才那根骨头也放进去。对对对对，让它增加味道。好，现在放进去，高压，然后要到40分钟嘛，给它弄烂一点。好，可以了吧？那如果家里没有这种高压锅的话，哈，那最好要用这两种锅来煮这个圆蹄，一个是铸铁锅，这个密封性能特别好，还有一个就是砂锅，它会保持这个水分，不容易煮干掉，那这样子可以长时间煮。那如果放在这两个锅里面来煮的话，我们需要煮2个小时以上，一直煮到这个蹄膀呢变得酥烂，要用小火。这个非常的烂，但这时候小心要保护好皮，汤要留着有用啊。现在放到这个空气炸锅的这个篮子里，底下垫一个铝箔纸，这样子就底下会好洗一点。那现在我需要一个造型，我就把它站起来吧，这样站起来。烤制的步骤对猪肘的色泽和口感都非常的重要，这里我设200摄氏度10分钟，没有空气炸锅的朋友咱们用烤箱350华氏度一直烤到表皮焦脆，大约20分钟。现在我们用西兰花来做配菜，在滚水里加油加盐，然后把西兰花烫熟之后摆在盘上。皮有点焦脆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你拍一下。这里你也可以先去掉绳子再烤。现在我们把肘子外形整理一下，去掉绳子，然后呢，把上面凸出来的部分我们给它削下来，垫到底下去，这样摆盘就非常的漂亮。现在我们把猪肘留下来的汤汁取出1杯到1杯半左右，再往里面加1/2茶匙的酱油，让它味道稍微再浓一些。接着就用湿淀粉勾芡，这里湿淀粉是用1汤匙的生粉加2汤匙的水，薄薄的勾芡一下，让它保持这种透明的状态，不要太浓。接着就把它浇在肘子上。这道
道猪种呢，从色泽到摆盘都适合作为家宴的一道菜。经过去骨和腌制处理后呢，非常的入味。那么用冰糖煮出来的这个猪种呢，再经过烤制，释放出来的糖焦香让整个猪种非常的醇厚，而且里面的所有调味料搭配呢也恰到好处，非常非常好吃。还没吃过这么好吃的，过去餐馆吃的我觉得都达不到这样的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请给田园点个赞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更多的美食要跟你分享，我们下次再见。